来参观这个人文低碳的概念馆哈。我一进门我就觉得结合非常好，一个这个 PET 的这个瓶子啊，来做这个环保的连接。再加上参观过实验室之后，环保跟科技再连接。那最后呢，看到产品出来之后，责备终生，环保科技再跟人文再连接，我觉得这个连接性是非常好的。当然我觉得最感佩的就是对这个地球，为这个环境，为这个土地尽那一份非常充分非常爱心的力量，这是我最大的感受。